哎，大家好，今天呢跟各位介绍几个在增旺那种财运的一些方法，这是市面上几个比较常见的第一个就是用帆船我们都知道很多人就喜欢用帆船这一种东西呢然后呢来象征在家里放帆船，然后象征财运呢会进来。那帆船来讲的话，其实它最重要的是那个船的方向，船头呢要向屋内，这样子代表船进来了。那你只要向屋外，代表船出航船出航就会把你家的财气往外带。那当然你只要是用的是实体的，就是这些模型的船的话，那你最好呢在船的身上呢放一些金银珠宝当然这个就代表说船它是满载而归的满载而归，这种来讲的话才会对财运比较有一些帮助那你只要是挂画的话，你用画的话，画也一样船头向内而非向外这一些呢各位要清楚。那第二个呢就是大家比较常见的就是三角蟾蜍。那三角蟾蜍来讲的话那我们一般呢会在它的嘴巴再粘一个铜钱粘一个铜钱给它。那三角蟾蜍呢其实基本上它的头也一样要向内而不是向外你不要说早上叫它出去就转外面叫它出去捡钱晚上把它转回来这样子钱叼回来那有点我简单讲有点太过于那个迷信了三角蟾蜍来讲的话其实基本上跟帆船是一样的那你就只要头让它头向内，然后记得就放在客厅这个位置上放在客厅的这个位置上。那当然你还可以依照三角蟾蜍依照它的材质大部分都是铜的，那铜的话你可以再用我们之前所教的八卦对照八卦对照角色看有没有人是属于要金的这一个你就可以把它放在那个位置上客厅这个位置上去增旺去增旺这个该人的一个财运当然呢在风水上它也会增旺一下整个房子的一个财运，所以呢这个是可以互相去配合的不要说永远都只有想到一个就做一个你可以同时增旺个人财运，也可以同时增旺整个房子的一个财运所以呢三角蟾蜍呢还有帆船这一些东西呢尽量都一定要以客厅为主啦，我跟你讲说不要以房间啦，为什么？因为房间本来就没有财位啦，房间没有财位来讲，你在房间里面用这一些东西等同是毫无意义等同毫无意义那再来呢就是你个人的皮夹呢你可以用一些古铜钱那古铜钱呢就三枚，古铜钱三枚，然后你用红的丝线把它绑起来，然后放在你的一个皮夹子里面，那这样子它也一样会旺你的本身的一个财运。那你在用这些古铜钱之前呢记得先用粗盐把它洗一洗先净化一下先净化一下用粗盐把它洗一洗净化一下，那你再用红丝线把它绑起来放在你自己的身上放在皮夹子里面去增旺你自己的一个财运你不要拿什么五帝钱五枚没有三枚就好了三枚就够了因为五来讲的话其实它的象征意义比较没有那么吉祥了对不对？所以我们不太用五个大概都用三个甚至还用九的但是九太长了啦所以说用三个来去它表示天人地三财它表示的是天人地三财
所以呢，这几样呢，它是可以旺个人风水的，旺个人风水哈，就是说房子哈。所以说各位哦，你先要先记得一件事，我刚刚有讲过一个重点，你的房间，你的个人房间其实是没有财位可言的，所以说你不要在你的房间里面去做这一些风水催财的哦，拿帆船啦、拿那个什么三角蟾蜍啦，那是没有意义的哈，那是没有意义的哈。那还有一个也可以旺，可以旺财运，就是啊养乌龟哈，乌龟乌龟窍哈。哦，乌龟，养乌龟其实也会旺财运哦。那你只要把乌龟的生活环境哦，把它搞好哦，那乌龟很好养啊，哦，乌龟很长寿又好养，啊，那让乌龟活得快乐，那自然而然哦，乌龟它本身具有灵性哦。你有没有看到我们在摇文王卦都用龟壳在摇嘛？因为乌龟有灵性啊，那就可以啊去。养一只乌龟，乌龟不用太多只啊，一只就好。我乌龟是比较独来独往的哈，它一个人它比较快乐哈，它是有点独行侠的这种个性哦。那太多的话，它反而哈觉得很烦哈，所以就养一只乌龟哈，养一只乌龟。当然啦，哦，乌龟要大一点，不要养那小小只的哈，养一只比较大一点的啊。然后呢，就在让它呢在你家哈，你可以放一个水池啊，在那边让它跑来跑去哈，都可以。这种呢也是可以去旺财运的一种方式啊。当然啦，还有另外一种也可以啊，养狗哦，养在室内，让狗跑来跑去啊，狗的活动力比较强，它一样也会让房子的一个气场比较活络，因为狗啊好动哦，狗比较好动，所以呢，它的活动力比我们一般人要强，所以我们。人呢要带动整个房子的气场比较难，但是狗啊跑来跑去跑来跑去的哈，它就比较会带动房子的气场，所以狗呢它其实也有旺宅的一种情况，哦，旺宅的一种效应，所以呢养乌龟啦养狗啦这些都算是不错的哈。所以呢这几个方式呢，其实啊，它都是可以去增旺财运的方式。但是啊，你不管做了再多的这一些东西，请你记得一件事：你的风水上啊，要让它好，一定啊要保持整齐，还有干净。这个绝对是啊风水屋里面最重要的哦两项主因，绝对啊。不要你用了这一些，结果你的房子啊乱七八糟的，你的房子乱七八糟的，自然而然当然啊，你再用的再多催财都没有用。所以我时常都会看到人家哈，学了什么风水哈，他就只注重那个财位，那个财位用的漂漂亮亮的啊，希望能催财，结果呢，其他的位置乱七八糟的，想当然呢、啊，他是催不了财的啊，因为呢。整体来讲房子的一个整体性就是说啊，干净整齐，它就是要让你的一个气场怎样能够有最大的活动空间，然后呢气场是比较干净的，要是他妈乱七八糟的乱七八糟的一个情况下的话，你的气在里面运行，第一个气很容易被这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打散掉，第二个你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可能啊它是有灰尘的什么你自己都不知道，因为要干净嘛，结果呢就在那边旋转的时候那这个旋转的气里面就可能是不干净的，那你当然在这种不干净的气里面你当然身体什么都会不好，所以你去看看那些穷苦人家一进到他家里面一定是脏乱不整齐，但是你到有钱人的家里你可以看到他们家一定是整齐，所以啊这个就是一个最重要的点啊、哦、所以我常常都讲就是说你们不要齁、哦、反其道而行齁、哦、重点没有去做难道去做那一个枝微末节，这一些催财的方式其实都是有效果没有错，但是呢它的效果必须建立在什么，你有一个
整齐干净的房子，所以勤劳点，把你的房子用得干净一点，然后把它东西归位，而不是东丢西丢的这种状况。那这样子自然而然，你的房子或许啊发财的条件不具足，但是最少最少啊它都会是一间不错的房子。所以说今天跟各位呢分享到这一边，希望啊大家一听到以后赶紧就动手，把你的房子弄得整齐一点，弄得干净一点，自然呢财运身体都会往上提升。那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大家下次有再见，拜拜。